夹馍怎么卖的6块。好，我来一个肉夹馍，里面加的是这种卤肉，给它红烧肉。然后再给我加个鸡蛋吧。7块。好的。菜都要对，辣椒可以多一点。辣椒多点吗？对。瘦是肥瘦？中等吧。哇，这卤的感觉色泽好棒呀！好的，谢谢。老板，来买点东西。啊，关东煮怎么卖的呀？1块2块都有。蟹棒来一个。鱼子吧。后来个鱼排吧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布丁。啊？布丁。布丁给它。好。大宝。好，大宝。老板，这个怎么卖的呢？我卖3块钱的。这黄色的是脆骨吗？对，那脆骨的。哦，来个脆骨的，再来一个这种。然后这锁骨怎么卖的呀？锁骨买一斤是卖你卖好，来个10块钱锁骨吧。然后这个是蘑菇吧？对，蘑菇。然后再炸一份蘑菇。啊，蘑菇有5块4块15。5块钱的吧。来多一点。在干嘛？老板，这鸡柳怎么卖的？啊？鸡柳怎么卖的2块钱一个。这个淀粉肠嘞？都2块。啊，我就来个鸡柳，来个淀粉肠吧。啊。辣椒可以多来一点。要辣椒的嘞？嗯，对。不要辣椒。这边是抹的是这种甜酱、咸酱，是吧？对。那个白羊罐那大满贯有吗？来加冰。好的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是真的是啊，雨能不能停一停？然后咱们这边呢也开始做核酸了啊。安徽这边疫情最近比较严重。不得不说啊，7块钱这么大一个肉夹馍，里面的肉还这么多，还能加一个鸡蛋。要了几个串啊，还有一个香肠，这都卖3块钱一串，这个是2块，这个是3块。价格真是很哇塞啊。买点这个关东煮，这个关东煮呢是这种拌的，放辣椒呀、葱花蒜。而且老板还把它划开了，这样更入味。买了10块钱鸡萨骨，本来想就是尝尝的啊，没想到还挺多的。这在你们沈阳是不是叫鸡架？家人们，好大一个，都赶上那个小的那种鸡翅根了啊！没事，买一点啃着玩挺好的。3块钱一根，一口下去都爆油，但凡带一点肉都不吃。里面通红的这种。哇，这底下太软了吧！好了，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到这了啊，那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